总统赖清德访问太平洋的邦交国，台湾时间今仔日早起，已经到马绍尔这个国家，马到因的国会来演讲。澳洲的大使、甲美国大使馆的副馆长，嘛有去听赖总统演讲。总统赖清德访问南岛友邦到马绍尔群岛，马绍尔总统海尼甲伊翁婿嘛伫机场伫等。台侨甲马国学生会着咱国国旗的环境现场旗海飘扬。感谢老天爷，在雨势中间提供了一个很好的机会，让我们飞机能够顺利降落。赖总统接受邀请前往马国国会演说，现场还有澳洲的大使、甲美国驻马绍尔大使馆的副馆长嘛出席。赖总统讲到双方面临的共同挑战，这包括气候变迁、甲人权等等议题。台湾很乐意提供马绍尔群岛优惠贷款，为马绍尔航空采购全新的飞航，来改善在地的航空服务。出外靠朋友是另一句台湾重要的俗谚。长期以来，马绍尔群岛国会和政府都大力支持台湾的国际参与。在今年的太平洋岛国论坛、联合国大会以及 COP29 都亲自为台湾发声。诚恳感谢朋友收听这座出访的目标之一，嘛是要巩固邦谊。毕竟台湾的国际处境真困难，都要靠更加侪朋友替台湾发声。总统赖清德访问友邦马绍尔群岛，抵达之后来到国会进行演说，演说内容也谈到要持续深化两国合作关系。以上是随团记者朱淑君、方博峰在马绍尔采访报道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